哎，到了！哇，你看楼下好多小朋友。这要给谁？这个蝴蝶给哥哥。这个是小冰箱，这个是画好的，你要画这样是不是？嗯。好啊，那你要不要这一只？嗯，这个好不好？好，你抱着。你要画跟刚刚那只鹿一样是不是？对。好，那我们先选颜色好不好？红色。绿色要不要？要。红色要不要？要。嗯，蓝色要不要？要。橘色要不要？要。我也要画画。好，你要画画，等一下哈。直接就看你的手好不好？怎么可能？你做的？买的吧？我做的。这是要送给爸爸的吗？好感动哦！啊？送给哥哥的。这个吗？这个写给谁？杨洋。杨洋。好。这是有分明哎哎，他喜欢昆虫啊。对呀、啊，你看那个昆虫就，哇！那我都没有牵到我自己啦。跳 ，OK， done。我不晓得他们挑的礼物适不适合，他们应该比我更了解其他的小朋友，所以他们挑的礼物或者是他们自己用手工做的一些礼物是很棒的。